好了，今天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使用 iPhone，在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自动的帮你设置多个闹钟的方法。这样子的话，你就再也不会错过清晨起床的闹钟了。好，现在首先打开闹钟 APP，设置好你需要的闹钟，比如说我这里设置了6点到7点的闹钟，不用打开，设置完毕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切换到设置这个 APP 里面，然后呢进入专注模式，进入睡眠，然后往下拉，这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个叫定时的，然后呢这个地方呢其实就是设置你晚上这个就寝的时间以及早上起床的时间，我们点进去，这时候我还没有设置任何定时，我们现在可以点击一个设置，这时候我们建议大家在健康 APP 中设置定时睡眠，点击它。好，现在进入了健康的 APP，然后可以设置首先把两个开关打开，睡眠定时跟为睡眠专注模式启动定时打开，然后设定第一次定时，这时候呢我们比如说我们选择周一到周五，然后晚上睡眠的时间呢选择比如说0点20分，早上起床时间呢是为6点50分。好的，我们设置完之后呢点击添加，这时候我们已经添加过一个定时了，然后下面有一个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个助眠，助眠就是在你睡觉之前，你躺在床上准备睡觉那个时间预计30分钟，它会帮你自动计算助眠时间。那比如说0点20分，它助眠的时间又应该是在11点50分。睡眠目标呢就是7个小时，当然你可以进行相应的调整。然后回到设置 APP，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多了一个定时，它会显示一下工作日的定时以及下一个定时是什么样的时间。好，确认这个定时所有的打开，助眠设置完成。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打开另外一个 APP，叫做快捷指令，对吧？打开 APP，然后呢，选择第二个自动化。然后自动化里面其实我已经设置了几个我们先把这个删掉一个，这是我刚才做的 demo。然后呢，我们再重新点击添加。这时候你大家可以看到睡眠的选项，点击睡眠。然后在这个地方呢，建议大家选择就寝开始，就是你睡眠的那个时间，比如0点20分就寝开始。然后呢，点击立即运行。运行时通知可以关掉，因为确认后运行呢还需要你确认一下，那你如果忘了确认的话，有可能就错过了，对吧？然后呢，运行时通知呢，这时候它会弹出相应的这个通知，大家如果嫌那个通知比较烦的话，其实可以给它关掉，然后选择下一步。然后在这个地方点击新建空白自动化，然后点击添加，然后呢搜索闹钟，好的，然后呢点击开关闹钟，对吧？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操作叫打开闹钟，然后呢这个后面的闹钟呢是0点30分的，我们可以修改一下闹钟，比如说我选择6点15分，好吧？那我现在要添加多个闹钟怎么办呢？很简单，我们再次搜索闹钟，好的，开关闹钟，好的，这时候呢还是打开，然后呢闹钟变成了打开开关闹钟上面这个选项这个肯定是有问题的，我们点击它，然后选择清除变量，点击，然后你看清除完变量之后，它就变成了一个时间了，然后点击时间，我们再可以选择，比如选择6点30分吧。好的，我们现在设置好了两个闹钟，大家可以依次用上面的方法设置多个闹钟，设完成之后呢，点击完成选项。好，现在我们的设置就是在这个就寝开始的时间，然后呢立即运行，没有通知，对吧？然后在这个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点击这个下拉的箭头，大家可以把这个开关全部关上，这样子的话就不会有任何通知，你会无感的，系统会在你无感的情况下呢，帮你设置好所有的内容，这样子你也不用去操心它的信息确认什么之类的。然后点击完成。好，完成之后呢，我们来测试一下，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闹钟的情况。我们看闹钟都没有打开，对不对？好的。然后我们怎么触发它呢？一个是呢，到你晚上睡觉的那个时间点，它就会自动的打开，这是方法第一个。第二方法就是我们在这个控制中心手动的打开这个睡眠专注模式。你看我打开睡眠了，大家可以看到我的闹钟，看到没？6点15分、6点30分都已经到这儿了。然后呢，这个睡眠的健康睡眠 APP 还帮你设置了6点50闹钟，因为你是起床时间嘛，所以说你现在就同时有了3个闹钟，当然你可以依次设置更多闹钟那大家可能还有问题，那如果是怎么区分节假日跟工作日呢？那有些调休日子怎么设置相应的不同的闹钟呢？辛苦大家点一个点赞跟订阅，那我会在下一期里详细分享一下如何就不同的调休工作日补班
去设置相应的自动化的相应的闹钟。好的，